咱俩像暗访似的。这咱也能上太空，虽然咱人上不去吧，但是我起码能把我的指纹送上太空。你看我今天是户外啊，那带大家看什么呢？来看大火箭，哎，后边。咱平时看啊，看这个火箭发射，要么去发射场啊，要么去这酒泉大戈壁啊。来，咱今天来到了嘉兴朱雀二号火箭的总装厂房，咱看一个不一样的火箭。火箭的总装厂房，哎，它是怎么组装的？现在还停在厂房里边，咱进去看看，摸一摸。哎，这个火箭总装厂房，大家是不是很感兴趣哈？火箭公司掐个饭啊，这是真掐饭啊。他们食堂，咱看看火是怎么样。咱俩像暗访似的。鸭肉啊，一荤三素，两荤两素应该是，都是肉，这也是肉，猪耳朵。咱看看这个火箭公司伙食怎么样啊？猪耳朵，这个这什么瓜这是？冬瓜。饭怎么样？挺好挺好。味道还可以是吧？嗯。然后，这还有这个鱼肉豆腐汤。来给个特写，嗯，有豆腐，有鱼，有豆腐，有鱼，还有水果。我相信你可能在晚上正在看哈，但一定要控制自己，晚上看了我这个吃饭，不要再去找点零食了啊。你看，像我，哎，大家都不都说我现在有点胖嘛，我在减脂啊，所以你晚上控制住嘴，哎，咱就能把体重下去。一会儿看火箭啊，我先吃饭了。备件库，备件库，就是它装配会有很多管路线啊啥的。啊啊。这样是酱吗？对。这一年级的。哇，这已经飞过一次了是吧？对，飞过一次了。啊。然后大家进行那个出厂测试。对。然后后边那个是，朱雀二的遥四，的一级装完了。第二批次的一级。白的没涂的嘛？啊。它二级现在在那个二期呢，一会儿你能看看。下面就是朱雀二号的遥四，就现在没看到涂装啊，涂装还是全纯白的。那我们现在在二楼看它。那一会儿呢，我们要换上静电服进到场内，给大家详细看看啊。然后呢，我替大家摸一摸啊，这火箭啥感觉？那现在我们看到的就是上次300多米测试的啊 ，VTVL 的，算是一级吧。那这个是第二次复用，这还是那个啊，它没有重新建造，还是那一型。那马上就要进行10公里的，那这个不锈钢啥感觉啊？手感怎么样，是吧？那下去一会儿感受一下哈。哎，我在他们这个一楼大厅发现了一个火箭模型，挺好玩的。这个是平时我们之前没看到过的构型啊，可能图片有哈，但是这个模型真到他们公司第一次见。我不知道这是模型啊，还是将来有这个计划啊。掐饭掐完了啊，但是我看到一个好东西，在他们会议室里边。哎，朱雀三号的模型，手感贼好啊，非常沉。你看我有这个哈，我那个视频桌子上的有这个，我啥时候能把这个搞到手呢？我一会儿问问他能不能给我一个。大家喜欢吗？喜欢我给大家带一带啊，要吗？要来扣个一啊。然后如果说以后他明年发射成功了。我把这个哎价格给打下来啊，这个咱也价格打下来啊，质感非常好啊，我让他们再优化优化，把这个格栅舵呢给它弄成可动的，然后这个下边这个垂直起降的这个支架也弄成可动的可折叠的，哎，那就完美了。然后呢，这个上下级呢还可以弄成这种可以区分的，让它给优化优化，哎，你觉得这个多少钱合适？这边这个比较大的一个设备坑呢，它是一个搅拌磨砂焊的设备，预计的话在今年的7、8月份的时候就会往这边来进行。它是一个箱底的一个搅拌磨砂焊的一个设备，就是它有3到4个工作台，它的长度也是比较长的，因为它可以同时进行生产好几个箱底。哎，老师我也夹一个麦来给您，行，可以。然后这边可以看到这个在闪那个黄色的这个一个房间的话，这个是我们整个储箱生产完了以后，它会进行一个无损检测。这个就是火箭的供底储箱啊，然后
这个里边咱往里走，往里走，你看这里边还有工作人员在探伤，然后或者是在查找有一些缝隙啊之类的做检查。咱之前不是已经看过导流槽雅座了吗？我给大家看看这个供敌储箱的内部什么样的。由于保密，我是替大家看过了。导流槽也看完了，那火箭内部也看完了，空的有燃料的咱肯定进不去啊。看这啥？有认识的朋友吗？翻过来给大家看这整流灶多大啊，一室一厅绰绰有余了。刚才不已经给大家讲过内部了啊，但是我现在有一个想法啊，就是我的指纹是不能上天啊，因为这是摇五的嘛。啊，过来看看啊，这能不能播不知道。那个工作人员说的是摇五的，摇五的整流灶，后边注意点啊。哎，你看这个好玩啊，你看这有排气孔，这个是哪个舱段我现在还不知道啊，一会儿问一下。那么咱先看整流罩啊，夹带点私货啊，这咱也能上太空，虽然咱人上不去吧，但是我起码能把我的指纹送上太空。那我现在在这里边按几个指纹，哎，来按五个手印吧啊，哎，可以了哈，来一二三四五，哎，咱就说啊，我的指纹能上太空了，大家记得关注这个摇五啊，那整流罩里边有我指纹。你这是对对，无效载荷，零重量的虚拟载荷，还不算虚拟哈，指纹起码上天了。咱看这个角度有没有这种导弹东风快递的感觉呢？怎么打开？你先来，来一起进，一起进，走走走进。来，您好，请携带感应器材，这是一个挺沉的，风铃式，对，吹风。这边，哎，摸一下，摸一下，红一下。好啊，摸一下。摸一下，来，红的变绿。好，设备。哦。然后现在咱们看到的这个一体厂房哈，嗯，对，这儿好热。这里这个红色围起来的都是产品啊，包括这个是啊，这不就啊，这是 VTVL 的山格洞啊，对，就这么大。这什么材质啊？这是？这应该是钢的吧？啊，可以磨。这是应该钢的。你看，又带着我的指纹，要飞到十公里了啊。苏区二的这个第二批次的这个二级，刚看到咱们是储箱，这个是发动机，发动机已经做好了，咱们这个储箱过来以后直接就干了啊。这是二级。那刚才释放完静电呢，我们就进来了真正这个开始组装火箭的这个厂房啊。然后我在旁边这个就是二级的发动机，它是一个能使用的啊，不是假的啊。你看刚才我说了啊，带这个红线围着的都是将要使用的啊成品。咱这回真正进到了火箭的组装厂房，包括发动机以及这每个舱段是如何对接的，哎，一会儿大家去看一下啊。这个雀二号的一级已经做完了啊，刚才咱通过这个玻璃窗看的，那现在我们进到里边来看看发动机是咋连的啊。现在这个就是 VTVL 的测试实验，之前飞了几百米那个，这个是真正复用的啊，这是第二次用了，那么也即将在六月份，这个 VTVL 也即将在不久的将来，哎，可能几个月后啊，要进行十公里的飞行测试。那我也会去这个酒泉，然后给大家见证一下十公里的啊第二次复用的啊 VTVL 的主体，那里边什么样啊？咱看看里边什么。由于保密，我又替大家看过了。这个就是朱雀二号的一级的四台发动机。那我们刚才在上面看的啊，现在我们近距离在下面看一看啊，这四台发动机在下边的感觉还是非常不错的。近距离的看一下火箭的发动机。之前我们看导流槽雅座的时候，我们看不到发动机底下。那么我这次啊，来给大家看看真正的发动机底下是什么样的。那如果说最开始我们看发射的时候没有参照物的话，那我现在近距离看一下这个发动机到底有多大。我不能靠得太近啊，但是已经可以说是很大了。那离远看一下啊。那这个角度我们就可以看到四台连发的发动机到底是什么尺寸了。我不能离太近了啊，因为这已经有红线拦着了。向上探索，朱雀腾飞，听说在这个角度拍照挺出片哈，咱就试试哈。来吧，
你看我们现在看到下面有两条轨道啊，这边一条轨道，那边一条轨道啊，然后对面就是门，到时候这个门能全都打开，这个火箭就出去了。来，刚才咱们看到一级哈，那一级的实体，有些朋友可能不太了解它里边是什么东西，这个图片就很清晰明了。那么咱们看的整个的一级呢，就包括这个，这个一级燃料，然后尾段，然后发动机，这整个加在一起。当然刚才看到的时候没有加这个尾翼啊，然后整个到这儿，哎，到二级发动机之前是我们刚才看到的，就是纯白色的嘛，没有涂装的，那后面会有加其他涂装。然后这个二级现在我们只看到一个发动机啊，前面的还没有完全总装成，这个图片就一目了然啊，整个火箭的构架就非常清晰了。那这个就是个主体的啊，上下两级分段就非常清晰明了了。这个人儿啊，就这么大。我有个问题是关于 VTVL 的，就是 VTVL 它是不锈钢的材料，那么以后就是朱雀三号之后，在防热材料是这个不锈钢本身就有防热性能，还是说还要外加涂层？是这样的，首先对比一下不锈钢和铝金，它本身来说，不锈钢本身的耐热性和耐腐蚀性是更优的。从最简单的物理特性来说，不锈钢的熔点在1400度吧，铝合金可能是400度。嗯，所以在锂离子级在热的时候，可能铝合金需要做一些防热，但是不锈钢的话，有可能你温度如果只有200度的话，可能是不需要做防热。这一块可能是不锈钢的优势之一，但是不锈钢它也有它的劣势吧，就是在这种小直径的火箭上来说，不锈钢可能是偏重。但是随着咱们的直径越来越大，发动机的能力越来越强之后，它这个劣势可能会越来越小。那不锈钢有很多型号，比如301啊、316啊，咱们这个是301、314都有。301、314都能用。其实是这样的，就是即便是301、314它本身它也是不一样的，它可能根据我不知道您了不了解这个不锈钢的这个拧压工艺啊，它压到不同的硬度的话，它的材料力学性能是不一样的。嗯，然后就取决于你想用什么样的一个硬度，硬度越高，这可能越脆，这可能需要咱们中间找一个平衡点。啊，好。然后第二个问题是，下一次 VTVL 是10公里的飞行高度，那后续的规划是要来怎么进行？还有没有20公里啊、80公里啊，或者是没有了，直接就再一次就入轨了？好的。4月24号，为什么是中国航天日呢？1970年4月24号，中国第一颗人造地球卫星东方红一号发射成功了，这是咱们国家航天事业发展历程中的开创性和奠基性的事件。那么为了纪念它，2016年3月份就设立了4月24号为中国航天日。现在的航天日成为了普及航天知识、激励科学创作、培养创新文化的重要平台。那么就带大家近距离看看，哎，咱们的大火箭是怎么造出来的。还有啊，即将10公里重复飞行测试的型号 VTVL。